这都是开拖拉机的时候，光顾着司机干，然后自己不干。下边垫个木头。哪这么大了吗？让竖起来。落，等一下，好，再往后。行，正好啊。上那边推的啊。啊。我家务必须。在那边呢，已经有很多车了，好几个队伍。现在呢，我们这里再发5台车，把车绑一下，我们就出发了。小球，慢点。你开车一定要慢点哈，明白，安全第一。你看他老是多少？老是漏腚了。哥，你提裤，老是家伙就。讲的给没有视频啊。服了，还得躲避他。